第七题，如果你会的话，第八题就不会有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这边只要画一条线嘛，对不对？先画一条20嘛，然后呢，特别注意逆时针啊，这个一定是长回短弧，一定是长的，所以要给多少？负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一定是逆时针，所以呢，如果画下面的是什么？起点在这边，对不对？所以起点，那这个上面刚好倒过来，逆时针方向，有没有？ 像我你可能多画几次你就熟了哈，就是这样逆时针方向 ，OK， 那你如果抓得到诀窍的话，画这一题非常简单，但是如果你没有抓到诀窍，你画很久都画不出来， 20 Enter 哈，然后空白键结束掉，再来的话你就怎样绘制弧里面的起点终点半径，对不对？起点在这边绕一下好了哈，反正你就绕一下，终点在这边拉一下，看到弧出来对不对？ 再输入了负的这个多少40，对，下面那个是40，所以负40就是长弧 ，Enter 出来了，有没有？然后按右键重复一下这个指令哦，那特别是要就绕降绕嘛，对，所以起点换在这边，终点换在这边，反正你就手上绕一下，拉一下，看到弧出来对，哦有弧出来了 ，OK 好，弧有出来了对不对？然后就输入了负。 22，Enter 就出来了，好，所以你如果动作对的话，会很顺呐，好，如果动作一点点不做正确，那你怎么画都画不出来，好 ，OK， 那把这一条线delete掉，这个图就画出来了 ，OK， 好，来画面还给各位一下，试试看好了，好。